郑州12号复工之后，我们几个人在群里面讨论说，我们这个工作群里面，就是说，不是工作离不开我们，是我们离不开工作。没有工作了之后，房贷、车贷、信用卡，还有一大家子人的吃饭，还有生活，确实压力挺大的。还有一个就是，我们讨论的就是说复工了之后，就说我们怎么能够保证我们的客户或者我们的同事他没有这个感染这个病毒，也没法确定他去了哪些地方，或者是见了哪些人，所以说我们现在也在想吧。就是害怕复工之后，这个在单位或者公司里面出现了这个，疫情传播怎么办？到最后会不会整个公司或者是单位都要关闭？所以说近期也不敢乱跑。然后群里面也说了几次，就是说能再等等就等等。尽量的做好这个个人防护。如果要是上班的话，公司里面也要注意这个检查和检疫，包括这个做好这种隔离的准备。现在还是只能在这待着。